说那活干的咋样啊？你这一天真让我操心。喂，儿子，你猜爸是谁？什么刘叔？我是你爹。那个，我问你，你那边活怎么样？钱算下来没有？算下来了。那好，那我这边也又来个活。好了啊，晚上回家算账啊。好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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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败家玩意，到娘根底下活赶堆了，集合呀！来了。人全部到齐了，开个临时小会儿。今天我们接到一个大活，要炒作一个公司。进来这个公司呢，大同志，哎，怎么能遇见你呢？怎么的？一看着我张经济，怎么的不高兴啊？来，我想哭。来哎呀，我告诉你，大同志，我就是你的贵人。炒作公司的电话。这是我给你拿的，公司是你的。对呀、啊，抱歉，咋的？干不了你这活。为啥呀？去年就因为干你这一个活，我走了一年背字儿，加上我家门上贴那俩门神，现在都不站岗，跑了。去年是去年，今年是今年。为了表现诚意，我今年先给你钱。你先给钱。你说先给钱呢啊、嗯？那我可以再冒一把险呢。你这话说，我跟你合作，我还冒险呢？你有啥可冒险的？我有啥可冒险？你看你这些人能行吗？我敢说，我今年这个队伍全是精英。我这个队伍分为三个类型吧。嗯，哪三个？第一个类型是来自天上。哦。第二个类型来自民间。嘿。第三个类型来自阴间。哎呀，啥事？干啥事？比我还三炮呢？你说我能把这帮玩意儿聚块堆？你说我容易吗？我得操多少心？前两天带他们上街溜达啊，开车的司机就因为看他们200多辆车追尾，当时高速都封了。啊，你拉倒吧！说点正事儿。嗯。我现在呀，开了一家公司，一年来着呢，他始终就不火。我就想啊，让你给我炒作一下，你看这几个人能行吗？别说你个公司啊，前两天我一哥们给我打电话，说博客不火，让我帮炒一下。我上他那上一看，他写的是我和几个哥们晚上坐在床上打扑克，这能火吗？嗯，我加了一个标题，火了。咋加的？那一夜三个男人上了我的床。找对人了，有才。那你来，这个老规矩，谈谈价。价呢？哎呀，今年的价跟去年可不一样了啊，涨了。嗯，这你不炒作公司吗？啊，对，看你想火到什么程度。嗯，这有个表，看见没？网友骂1000，嗯，专家骂2000，消费者骂3000，电视台骂5000，工商局查封10000，公司破产，负债累累15000。完了，你这全整反了。我这意思让你呀、啊，把我这公司往火了炒。你这么炒的话，不得关门吗？这？你对这个炒作呀，一点概念都没有。想要公司火，就得有人骂，骂的人越多，公司就越火。那你说，就我这种情况，给多少钱呢？我给你200，我收200块钱就行。我怎么了？干干干，200就200。行，我这什么，我要250就行。行，这有头呢。好好，能不能等我好消息？听老板的，听老板的。咋过谈点？那个，咱俩算是第二次合作，也算是朋友了。我呢，给你打个8折。5000，行，少3000不能干。这钱也别了，说话说话啊，先给钱，先给钱，妥了妥了啊，钱到手了啊，你一百啊。老板呐，你商量个事儿，能不能给我调动岗位？你嫌钱少吗？不是钱少的事，我这体格呀老震造给我气样了。这不体格挺的呀，我前两天又接着。你这是讹我，我再给你加100。哎，干啥呀？给他加100，给他加100呀？我也要活
加点钱，你们不愿意啊？不愿意。就冲你们这么说话，孰可忍？大爷都不能忍，要不然咱们就换换岗位。这什么？你是保安？你来吗？没聊。来还是我来呀？过来，那个。哎呀，你还能打动我？我问一下，他这个是什么岗位啊？他的岗位比较特殊，一会儿我单独给你介绍啊。咱们先介绍一下炒作的流程啊，还有流程。你这可正规了。嗯。流程呢分为三步，一推，二骂，三揭露。啊，先给你呢制造负面新闻，然后找一帮人骂你，最后找一个人出来辟谣，把形象搬回来，你就火了。你这火，那还等啥呀？赶紧炒呗。开始，咱来吧，来。哎哎，这干啥？等会儿来，这干啥？这是啊？这怎么还录像了呀？你瞄准点好不好？不是，我跟你说啊。炒作呢，视频和图片呢是最有可信性的啊。二一个，我们公司也是刚刚成立，做一个内部参考资料，将来再炒作啥的能有个经验啥的。我问一下，你那个公司是干什么的？啊，那个生产鞋垫的。生产鞋啊，对，那个那什么，来那个产品我都给你拿来了，现成产品啊。这产品叫什么名？叫舒心牌鞋垫。你这名也太没创意了。嗯，我给你起一个给力的名字。你就叫十里香鞋垫，你拉倒吧！鞋垫越垫越臭，还十里香没香呀？名字起嘎一点，大家有人注意，买的人会多。哦，我先给这个鞋垫找一个形象代言人，我看谁适合呢？来，阿磊。对，就是他。那他呀？你干啥要他呀？你这活应该我干。你咋老挑理呢？人这脸长得好，你看看人家正好一副鞋垫子，看说哪家都行。你看这个脸挺好。那啥，他代言他挣的多了，我光轰轰挣的少。你安我来，安慰一下，安慰一下。不行，我代言。你这么，你听我说啊，为什么那不适合你？你想啊，要是有什么大地瓜了、窝窝了，屁垫适合你。行，这发型啊。想想代言词，啊，行行，用过的呀、啊？不是，刚才我鼓捣的，我鼓捣的，我鼓捣的。来，视频，视频。哎，这呢？这对，开机了吗？哎，啊，酝酿好情绪，开。垫什么鞋垫？整什么脸？垫的十里香牌鞋垫，要脚不要脸，呀！大老远，那太硬了，这词儿啊！对，真没要失望。这硬啥呀？大理石的硬度还没给你往上上呢。是啊，炒作正式开始。嗯，谁是负责负面新闻的呢？哎，我。大蛋儿。啊。别让我失望，好不？打好头一炮。放心。酝酿情绪。对。走。哎，你好。你干啥呢？有理讲理呗，打人家干啥呀？还上去啪啪个嘴巴！干啥呢？哎，我在这儿，你这干啥呀？是啊，你先别着急，肯定有原因。胖丫，你告诉我，你因为啥打人家？哎呀，他给搂歪了，我给搂正了过来。这是。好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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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亚蛋，你因为啥打人家呢？我因为啥啊？你问问他损不损啊？你拿纸盒做鞋垫，俺家用这个鞋垫，你知道都得阑尾炎了。你拉倒吧，你鞋垫跟阑尾炎有什么关系？玩意儿拔的呗。对，这孩子吧身体太弱，前两天喝牛奶喝出六个肾结石呢。拉倒吧。行了，那个匪文竹上，真实一点。谁呢？你可别往我身上扯，你这不，我跟你说，你这场子也太乱套了。我算看出你这个臭男人了，你的鞋垫是假的，你的感情也是假的。拉倒吧，你这打不打？啊，我知道，这绯闻种，绯闻种，视频种，上上。老板，
你们刚才看到的画面就是我在鞋垫工厂暗访的一组镜头。现在正是工人下班的时候，我随便找一个工人和他聊聊。不是大鹏啊，我今天没带工人来呀。巧若我们这团里什么都有，不用你的人我亲自出马。干啥呀你？你好。你好。下班了哈。下班了。你们这鞋垫厂一天能生产多少副鞋垫啊？你问啥？能生产多少副鞋垫？一天呢？啊，一天说不好，一个小时六七万副吧。对呀，嗯。那你们为什么要用纸壳的做鞋垫？纸壳造价低。纸壳，你是这厂子的吗？没事，别浪费，出去。哥们，为了安全起见，我们决定离开了工厂。相信消费者心中已经有了答案。他以前是不是当过记者呀？当啥记者？他让记者暗访过。你说还学这么像来的呀？你个小点声！过去这是个大老板、大买卖，就因为让记者暗访以后做病了，啊，买卖赔了。你看那眼神都直直吗？走哪都这几句话。朋友们，你们刚才看到的画面就是我在工厂内部暗访的一个镜头。回去给。这就是消费者要有的答案。走走。别得吃药啊！吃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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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吃药！朋友，啥？煽风点火的。哇，老板，老板。不是，有事你说这，这是皮的，来来来。老板，你就说，揭露假鞋垫的帖子我都编好了。那赶紧往网上发。我已经发到各大网站去了，发了2000多条。水军来没来？来了。好。不是，大鹏啊，这怎么就炒这个公司？怎么还得有海军呢？海军是为水，水军。嗯，告诉他啥意思？水军呢，就是网上发帖子写留言的，外号叫水军。哦、我那边已经召集1000多个兄弟了。哎呀，好样的，就哎呀，大成啊，行啊，他一年没见，手下养1000多人了。那要10000人也有，骂一条2毛钱，有的是乐意干的。朋友们，我们刚才看到的画面就是工厂内部的一组镜头。兄弟，兄弟，药没给他吃吗？赶紧让他吃药。那个我们工作也差不多了，现在有不少人骂你了，咱们撤吧。来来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不能走，不能走，来，走，绝对不能走，怎么也不能走。哎，吃饭去。啥啥事？你咋活没干完呢？你走什么呢？怎么没干完呢？那怎么说干完了呢？现在我跟你说，你现在老火了，你上网看看，现在网上多少人骂你，我怎么没看完？你看你的点击率老高了，现在都。你看，不是你骂我的点击率高了，你把我形象惹没了，你把我形象搬回来，我钱都给你了。你给我的钱是骂你炒作的钱，搬回形象的钱，你没给我呀？大成，你这么说话，你做什么？你坑人吗？这不是吗？你可以上网骂我呀！解散！啊！啊我给钱，多少钱？一万。多少？解散！解散！没用的。你说我认栽了行不？我看着你，我就认栽了。一万就一万，还能怎么的呢？东家赏钱1000。别磨叽了，把我形象给我搬回来。搬形象也不那么容易，得找一个替罪羊，整不好这人还得挨打呢，还得挨打。那可不，这么多人买了假鞋垫，不能招人恨呐！啊，招人恨就得挨打。对，我看谁这个是替罪羔，你们准备一下来，朋友们，我们刚才看到的画面就是谁呀？不知道谁是那个替罪羊啊？就是陛下。啊你就是那个挨打那个。嗯，你这体格能行吗？还能行吗？我给你练两下。行行行。这体格。哎呀，你这啥毛病？啥意思这是？我这意思你看不明白吗？不论谁这么打我，我都能挺住。真是好样的，阿飞，疼哈、啊啊！行，我不碰你，酝酿情绪。好，预备，让停。老板子，等这活完事儿，给我多上点保险行不？我再给你整个体检行吗？好好干这个活啊！拜托了。预备，让停不停了。老板子，万一有个3长2短的，把我胖丫一生，找个好人嫁了吧。嫁不人家跟你也没关系。老板子，能不能让我最后再看朋友们一眼呢？你快点的啊！
朋友啊，你们好好过年吧。开始。哎呀，哎呀，这老板子啊，都是我的错呀、啊！我不应该用你的商标做假鞋垫儿啊！那些听着没？做假鞋垫是最小的。李警官吗？啊，对，我是张经济，啊，他们都在，啊，我把他们给送过去，啊，你们已经过来了，嗯，那好，那好，等你，啊，大哥呀，啊，大哥啊，我都愿意打这造型了，还来人呢，啊，对呀，还有不少人要来呢，完了，这年上过不去了，不是，我跟你说啊，来可不是打你的，是找他们的。这你给我联系活了、啊、这回是炒作哪公司？哎呀，这公司可大，公安局啊，公安局可不能炒。那怎么的，咱算你知趣啊，我告诉你们，你们这一伙人啊，你们涉嫌非法网络诈骗，公安局现在已经到门口了，走，来来来来来，我把手放一放，放怎么的，我查查数，走啊，三五七，不用不用，我问一下你说我们非法诈骗，你有证据吗？朋友们，我们刚才看到的画面就是工厂内部犯法的一组镜头，相信消费者心中已经有了答案。交证据，朋友们，走吧。现在你们看到的，你别说了，这回我送回你手里了。消费者，哎，大哥，大哥，赶紧收，大哥，大哥，我们来。大哥，有事啊？你得给我钱呢。啥钱呢？我挨揍的钱呢。我也没揍你，我给你什么钱呢？不是你揍我，是我替你挨揍的钱呢。我也没让你替我挨揍，我给你什么钱呢？那不行啊，我让你打这样了。你打那样，你打那样，我也不是我打你，是我没让你替我挨揍，是他们打你，不能要钱，你不要什么钱？那也不是我打的你，没让你替我挨揍，是他们打的你，不能要钱，你不要什么钱？我都白挨打了。你白挨打了，我也不是我打的你，我给你赔不了。给钱呢？不给钱，给我整懵了。你本来跟他们就是一伙的，刚才没把你带走，房里不要钱，你不要什么钱？走。